谢谢大伙的掌声鼓励啊！哎，特别的开心啊！是，再次站在了这个天津春晚的舞台上。哎，大过年了，确实啊，能看到大伙洋溢着这种笑容啊，都高兴，好，都开心一点。一会儿导演给发红包啊！是啊，对，笑的声音大的话放2倍，还有有掌声的话发3倍。嘿，开玩笑。不是真的呀，就为了活跃一下气氛，太淘气了。因为我突然间感觉到，我们一上来啊，这个感觉气氛有点下降了。为什么啊？怎么呢？就明显感觉刚才我跟秦霄贤聊天的时候，大伙啊那种期盼啊，突然间旁边换了一个这货。你先等会儿，什么叫货呀？不是你没发现就是俩人的差距吗？这不是我说，观众的表情上给出来的。你那意思就是秦霄贤比我头发多呗？那是一方面，还有什么面呢？你没发现人家呀是小鲜肉吗？啊，对呀，您是老腊肉了吧？肉松，说的我都掉渣儿了，怎么？真的啊，来说，其实我们两个呢，我也不是光说他啊。对于这个鲜不鲜肉这个问题啊，不是说我老觉得啊我自己可是跟人差很多哦，其实是我们真的上了年纪了，30多了，对，30多了已经不年轻了，我都40了，就是说我啊还没有做好啊成为一个中年大叔的准备，不愿意接受，觉得我还是个少年。老话怎么说？什么老话？归来仍是少年。人家说的是归呀、啊。咱能聊天吗？这不就是详细的你抛文解字，归来仍是少年。人家这老词儿、啊，老词儿，这跟你说、哦、现在呀、啊。能跟你在一块说相声，怎么了？你呀、啊，应该感觉到幸福。为什么？你想想，现在人家都是长得好看的，观众也愿意看那种养眼的演员。哦，对，对不对？是。长相来说差点吧？啊，咱就不光说你，你不跟秦霄贤比，嗯，你跟别的捧哏演员比，行不行？谁？于谦老师，你有人家火吗？我也烫不了头啊。咱甭说于谦老师啊，那是大咖，咱跟人比不了。孙越老师。对不对？孙老师火啊！你有人家火吗？孙老师火。阎鹤祥火，有人火吗？是。杨九郎火，有人火吗？周九良火，有人火吗？没有。自己想想为什么不火？因为我搭档不火。怎么了？我扎心了。哎，不是你怎么？不是你。哟，你还不是怎么说你两句还生气了？你别着急，我先说一广告啊。这个夏天苦热，怕上火；秋冬干燥，怕上火；睡不着觉失眠，怕上火；被搭档怼了，怕上火。没关系，喝小葵花露，不上火。你现在你快给我弄两箱。啊！你现在真的刺到我受伤的小心灵了，我就这么快就扎心了。你至于这么瞧不起我吗？是你瞧不起我。老话怎么说了？老话说什么了？啊，儿不嫌母丑，狗不嫌家贫。你现在嫌我丑贫丑贫的。你确实臭贫臭贫的。是瞧不起我吗？你先说我的行吗？我只是给你告诉你这个事实。你告诉什么呀？我你为什么说我不火呀？嗯，我不火吗？你把mother去了。啊，我，你虽然说啊，现在来讲啊，差点意思。哦，但是老话又说，老话又说什么了？鹤轮岂是池中物，一遇风云变化龙。你是个王八。我真是现在，你虽然说瞧不起我，他妈不要紧。虽然说我现在啊，除了长得帅一无所有。你出门都不照镜子吗？怎么了？您都油腻成什么样了？哎，我丑吗？你把妈字再去了。谁？我丑吗？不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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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天！怎么了这是？我不相信，我不信你，我不信你们说的。自己骗自己。真的，因为我问我家电风扇，我丑吗？我家电风扇摇了一宿的头。他也不敢相信你能这么问他。我觉得站在台上来说，人家不是看我的容貌来的，那看的是我的才华，看本事。对了，哦，虽然说我现在什么一无所有，但是我觉得凭借我的自身，凭借我的努力，我会证明我自己的优秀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有点天真了。怎么了？努力是必然的，但是不是所有的努力都能成功，那50的再努力也没有100的招人喜欢。
那五十的再怎么努力也没有二十岁的招人喜欢。谁跟你说岁数了？你说的什么呀？咱说的是价值。你呀、啊、就是不了解我，各位也是、啊、你们啊就是还不太了解我。哟，真是，我是一个很有内涵的人，真说你们愿意花一个小时的时间去了解我，你们会发现浪费一小时。我不跟您各位说了，嗯，跟你说，跟我说啥？哎，我能不能耽误你几分钟了解了解我？不行，几分钟对于我很重要。好，哎呀，我今天没想到输给你了啊！哎，这样，刚才说了，说什么？在这个舞台上，我有自己的特色、啊，我就把自己的特点，把我的优势拿出来，行不行？不是，你说半天什么？唱歌？哎啊，你喜欢歌吗？我喜欢歌啊，但哥不喜欢你。还说唱歌歌歌曲的歌。对了，唱歌啊，听过吗？唱什么歌？我们年代的人，你他都没听过什么歌，他听都是最美不过夕，他都听这歌。谁听这歌了？后背闻的都是腾格尔。胡说，是草原。蓝蓝的天空。行了。错了，行不行？那你怎么样？我唱两句啊。你唱，你唱。对，我唱两句啊，唱两句听听啊。我们现在流行的歌曲，我听听。来两句啊。散落的月光穿过云，躲进人群，铺成大海的鳞。海浪打湿白裙，试图推你回去。听过吗？你喜欢海风咸咸的细细，踩着湿湿的沙粒。你说人的骨灰应该撒进海里。我都不爱唱这个。你问我能不能够回去，是否时候有人还能把你忘记。这都有什么意思？你们来不及，来不及，你微笑着回去。来不及。我干什么？差不多得了，干嘛呀？这是正等你吃年夜饭呢。再加个菜。嫌你啊？不是嫌我，你说我这歌我也听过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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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啊、行了，遗忘知道吗？刚才就当没唱。好，算了，不说你自己唱歌。我自己唱，对，我还不唱别人的歌了。怎么呢？唱我的歌。唱你的歌？对了，我的单曲。什么单曲、啊、没听过吗？啊，哎哎，音乐排行榜 TOP 十。你先等会儿，等什么东西？ TOP 十排行榜，那叫 Top Ten。TOP 十，啊，你的还上排行榜了呢？哎，对了 ，Top One，Top One， 对了，排名就这一首歌。对了，小娟儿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你不要唱了，你不要唱，大伙儿都嘘声四起。还小娟呢？我脾气不太好啊，破鞋露脚尖儿，怎么了？你再唱就人字拖都穿出来了。哎呦！哎呦，什么呀？听过是吗？多新鲜！还 Top One。好了，不唱这首了。哎，换一个，来一首 Top Zero。Top Zero 不就零吗？你还能套出什么来了？就是比 Top One 还厉害的歌曲哦。Top Zero。Top One 上万。对 ，Top 哎，这词儿好哎。我夸你呢。万 up 万，就万上万嘛。好好好，什么歌？歌名。如果你对我们现在的知识、现在的那个信息有所了解的话，多多少少你都应该听过。给你个提示，是一种动物。猪。你的鼻子有两个孔。行了行了，你是不是照镜子唱的呀？我没照镜子，我把你们家电风扇拿家去了。我们家电风扇干什么呀？废话了，不是这个，不是会飞的老鹰。瓦蓝蓝的天上飞老鹰。累了累了累了，这不是你的，是是是，那三哥的，是三哥老唱这个，三哥开始下力，没那么大，小鹰，什么没那么大就小鹰啊？比小鹰小，比小鹰小，对，大雁，比大雁小，鸽子，再小点，麻雀，再小点，苍蝇。过去了，
过去了，再大点绿豆营。有给绿豆营唱歌的吗？瓦蓝蓝的天上绿豆营。那玩意儿好听吗？那玩意儿还挺合辙的倒是。不是不是不是这个、啊、再大点蜜蜂。蜜蜂再大点大蜜蜂。不是蜜蜂、啊、马蜂。再大点大马蜂。不是马蜂，黄蜂。再大点大黄蜂。我的歌。你的歌什么？蝴蝶。你早说吧，这真是的、啊、听过吗？亲爱的你慢慢飞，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。扎死你知道吗？歌名叫你的蝴蝶。嗨，歌名是你的蝴蝶。对了，没听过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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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天你就撩起耳朵听着点。撩起。我还是猪是怎么着啊？哎，今天让你听一听。我听听啊。今天啊，把这个你的蝴蝶奉献给各位，而且啊、哦、边唱边跳。哟，这里还有我的事儿呢。跟你有什么关系呀、啊、有你的事儿、啊、每回不都是我跳你唱吗？你让大伙儿，你腰在哪儿呢？你跳啊。哎，这不全是吗？这人全是腰。那可不嘛。我的天哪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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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准备准备。你呀、啊、你不用你跳，你别动了胎气。我听我的。自个儿来，自己来。对了，自己自唱自跳。对，音响老师放你的蝴蝶。音响。呼唤。来 ，stop， stop， 停一下，停一下，停一下。这是你的歌吗？这不是我的，估计刚才是不是月老师在台上也用音乐了？哦，没弄好哈。小月也用了。什么意思、啊？您这是？音响老师啊，正式一点啊，你的蝴蝶。没有的。一座山，越过了一道弯，还有弯。我听见，行，挺缓播的。过年了，差不多得了，知道吧？播他的，对，我就播我的。你的蝴蝶，走。花开山上，怎么意思啊？差不多得了啊！哎哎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一生气岳哥，我不是冲你啊！别别别。一生气就上火。小葵花，今天小葵花给你救了，知道吗？音响老师，要没有小葵花，知道吗？今天咱俩回不去了。咱跟人家有什么关系？明年三十咱俩都在这过。这家伙这是驻场嘉宾。行了啊，音响老师，我错了，我给你拜年了。哦，啊，这礼都用砸了都。行了行了，过年好。来来来，音响老师放一个。你的蝴蝶，我是你的蝴蝶，翩翩飞，来到你身边，不顾一切，风里来雨里去，寻你千百回，几生几世与你长相随。你先等，先等，停停，你让我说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歌伴舞，你的歌唱的还行，你这是舞蹈，你这是抽搐啊，这是舞蹈，这劲儿刚要上来，你没看出来吗？你冷静一下，舞蹈是要诠释歌曲的含义。对呀、啊，你诠释出来吗？我这每一个动作都跟我的歌词啊都很贴切的。行行行行行，你给我解释解释，从头开始。你看刚才那个啊，我是你的蝴蝶。对，你看你的蝴蝶吧，你看我是你的蝴蝶，啊，对不对？蝴蝶啊，翩翩飞，翩翩。来到你身边。对，你看你看呀，哎，来到你身边，不顾一切，不顾一切、嗯、一切就是一切呀。对，不顾一切，风里来，风风里来，雨里去，雨里去、哎、呦雨里去啊，寻你千百回，寻你啊啊千百回。这怎么是千百回呢？有个明星啊，千百会，千百会就千百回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啊，后边还有今生谐音梗，要扣钱。哎，今生今世，这怎么比划？今生金戒指哦，今生，哦，生宝宝。对，今世是哎，与你这是鱼哎，这长相随。
啊，与你长相随。你这不是你的蝴蝶，我这是孙子找爷。对。今天，这身帅吗？我的天，我照镜子都给我自个儿磕头。真的，我这身我就准备家居服了，太帅了，我自己都崇拜我自己。穿这身上来，能看出来感觉吗？今天不说相声，展示一下我才华的另一面。卖烤串。你说什么？唱一段摇滚。谁鱼的？这个年我就准备在你家过。我吃好几碗大米饭呢，我。好了，我分身了一会儿。我这段摇滚来说啊，不是我自个儿唱，我跟别人唱，跟那个叫梁龙，二手玫瑰那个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不爱带他，没招啊！求我，哎呦，带我一个，没招。我说行，哎呦，实在没招了，没招，勉为其难，带他唱一段啊。这个我不说相声了，把这桌子搬下去。来，那个谁，工作人员，把桌子搬下去。那个，脑袋长得跟小灯泡似的那个，过来，就说你那脑袋像灯泡那个，来，把桌子搬走。叫我吗？我搬桌子，合同没写。你不搬桌子，还我搬吗？那摇滚他会唱吗？你懂个六啊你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就是郭麒麟他二姨，也得搬桌子，知道吗？一会儿我要唱摇滚，知道我跟谁？我跟梁龙，知道梁龙吗？那我稍微问一下，您认识梁龙吗？这话说的，梁龙知道吗？我还真知道，梁龙是恐龙的一种，生活在侏罗纪晚期，属于食草动物，体型巨大，啊，特别大。哎，无形当中抖了一包袱。小灯泡，这个包并不可乐，知道吗？赶紧把桌子搬走，啊，不要影响我。我跟恐龙能说相声吗？我说了，人家那是食草恐龙。又抖了一个。快点搬走，知道吗？我跟梁龙摇滚，梁龙知道吗？这么说吧，有可能啊，我比你熟悉。你认识梁龙？我跟他的父亲有点亲属关系。那你顶多也就算个亲戚，知道吗？啊，不骗你啊，我是梁龙的救命恩人。你救过他？没有啊，这说什么救命恩人呢？哎，胜似救命恩人，我不算恩人也算稻草。你看，又让我说对了吧？梁龙是食草恐龙，救命稻草啊，知道吗？当时梁龙没火的时候，哎呦，迷茫了，难过了，嘴也上火了，舌头也起泡了，瞳孔都放大了，着急呀，他上火呀。这是着火吧？啊，瞳孔怎么还能放大呢？他迷茫了。我说别着急啊，我给你指点天津。哎嘿，指点迷津呢？哦，这不在天津吗？在天津指点的。好，这是个包袱啊，这是个包袱啊。对，在天津指点。我说你啊，走，带你唱歌去。去歌厅了？你这眼睛放亮了，去歌厅了。带他进的音药界。哦，葵花药业。这时候没有广告的植入啊。音药界知道吗？音乐界吧。对，音乐界。对，一挖月吗？啊，音乐界我门清啊。又门清了。哎呦，音乐界不是你们想的那么平凡，乱着呢。他们也都是面和心不和，就是跟你们说相声似的。
那能一样吗？我们是面心都不合。哎，音乐界还有个鄙视链知道吗？跟您说吧，这事儿我听了第八回了。哎，不知道我跟你说说，你耳朵不好使。我跟你说，这音乐界的鄙视链，哎，这个玩古典的瞧不起玩爵士，玩爵士的瞧不起玩民谣的，玩民谣的瞧不起玩流行，玩流行的瞧不起玩摇滚的，那玩摇滚的呢？瞧不起玩摇滚的。妈，这我听到第三个版本了。哎，滚圈还有鄙视链呢？哟，什么叫滚圈啊？摇滚圈，我还头回听说。重点，唱金属的，知道吧？瞧不起唱雷鬼的，唱雷鬼的瞧不起唱放克的，唱放克的瞧不起唱朋克的，唱朋克的瞧不起梁龙。定位这么精准吗？这叫同仇敌忾。那你们相声圈就没有鄙视链吗？有，我们是逗哏的瞧不起捧哏的，捧哏的瞧不起梁龙。就这么短个链都跨界了？那没招的，是大势所趋呀。梁龙站在我面前我也敢这么说呀。哎呀哈，梁龙站在这儿还你敢这么说啊？这话您还真是说到做到了。但我有一个问题，梁龙让你说的这么刺，你为什么还要跟他合作呢？哎呦，我不想跟他合作，知道吗？他是求我，我是带带他，要不然这大春节晚会梁龙能上来吗？导演安排的，我就做个顺水的人情。我这心老话怎么讲，赠人玫瑰手有余香嘛，何况他还是个二手的。行了行行行，咱别吹了行吗？对，你吹一吹吧，你看你就把梁龙吹一吹，走哪儿去了？我说咱别吹牛了。梁龙我出来。咱别吹牛了。谁吹牛呢？不信是吗？不信。你等梁龙一会儿上来的，你别走。我不下去估计他是上不来了。不是 why why 什么意思？我就是梁龙。是，我是翼龙，还有三角龙、霸王龙，我们号称天津侏罗纪。气死、啊、哎呀，我说明月亮、啊啊、哎呀妈，真是梁龙啊。梁老师，我老喜欢你了。用这样的吗？我跟你逗呢吗？谁跟你逗呢？我特喜欢您，我特崇拜您，对您的艺术真是五体投地啊！这喜欢您，那么喜欢的不得了。刚才你不还鄙视我呢吗？我刚喜欢的，那个不是那个什么，我真特喜欢您，真的真的，您带我来回摇滚。怎么的？我还得跟你合唱一回？咱俩滚一回。哟，唱不了，我是谁呀？瞳孔都放大了。音乐界鄙视链最低端的，摇滚圈鄙视链里最低端的梁龙，连捧哏的都瞧不起我。不是你都来了，你不唱不合适。唱不了，不唱不结账。不，那最多唱一首啊。我跟你说，我可不是为了钱啊，咱把话说明白了。为了艺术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跟我们的口风都一样。咱都是为了艺术。得嘞，咱俩今天就合唱一回，没问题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你会唱我歌吗？哎呦，你那歌都臭了街，不是、啊、那不是，你那歌都大街小巷妇孺皆知的，谁不知道啊？哪首啊？两只蝴蝶。那是庞龙。真心英雄。那是成龙。第一滴血。那是史泰龙，歌都整没了，还是这第一滴血。我不好意思，我就是为了合作押韵。我能想起来，那首《小娟儿》，那是你的歌。行了，咱别唱了，咱别唱了、啊。别，我会，我会。我想想啊，我一下蒙住了，是不是那个？东边不亮西边亮啊，晒完鱼钱我晒得刚啊。这词儿倒是挺新鲜的，是不是这个？得嘞，今天咱俩就合唱一回，来一回。好，来。但是啊，歌唱完之后，你可不能再鄙视我了。那凭什么呀？啊，不是不是，那怎么能呢？得嘞，我小灯泡，我张可伦，天津开唱。
花。大过年的啊，人来疯。哎，您这礼数都用砸了。哎，礼多人不怪嘛。哎，这倒是。一上台来，一看观众抱有热烈的掌声，哇，突然间感觉自己像一个明星哎。你削削的有点不要脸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当然了啊，只是一个小演员。哎，对不对？一个成语来形容是不值一提。我们大伙儿都会这词儿。当然了，我觉得啊，就凭我坚持不懈的这么努力下去，怎么样，也会发光发热的。凭什么呀？哎，就这种呐喊声啊，和我这个啊，看啊，风华绝代的颜值，耶！哎，就这种无与伦比的才华。肥而不腻的身材，有，再加上你臭不要脸的性格，这才是正根呢。我就想问一下，刚才谁喊的游轮？给我站起来！别，这一下200多人全起来，得改一大合唱。我不游，那你们家是缺豆油？哦，这是一个豆油轮。别顽皮了，行不行啊？谁跟你闹了？我真的，我这一年来讲嘛，修身养性。各位看看，修身就修成这样了。好家伙，你真是游轮，这都带着救生圈出来的。修身，这里边不是别的，这里边都是下水，都是能耐、知识、学问。你说那么半天，我们也瞅不见呢，看不见。哎，说两句话啊，不干别的了，干嘛呀？上台来先做一个小小的测试。测试？考考你。哦，给我测试啊。哎啊，来吧。哎，比方说一二三，这数目字知道吧？知道啊。一二三，为什么啊到查数的时候就变成了一个两个三个，而不是一个二个三个？话题好深奥啊。为什么这个两跟二的区别是什么？两特指的是数数查数，二呢？二是你的性格。你们什么就好啊？哎，没有必要这么挖苦我。不是挖苦你，这是形容你啊。讽刺我哈？什么？讽刺我？我早给你挤了我。哪有这么大讽刺的？我是问你区别是什么？区别很简单，二是特指的某种事物和物体的特性。你比如说，二龙戏珠，二泉映月，二八佳人。两呢，就是指数数的时候用到两。你比如说，两双筷子，两个苹果，出去吃饭，您好几位啊？两位。哦，你说的很详细。嗯，哎，但你信不信？我没听懂。你还是保留了你的特性。说那么多，二两，哎，还有俩，啊，知道吗？对对对。比方说刚才那个岳云鹏、孙越，都说他们俩，为什么不说他们两，他们二呢？你可以说他们二啊，你看他们俩抽不抽你？来呀，你看我讹不讹他？这一对天敌，这是对不对？为什么不说他们二，他们两，他们俩？两代表的就是两个，两个人。你比如说，我们俩，就是我们两个人，我们两位，明白了吧？你说的就是很详细。但你信不信？你没听懂。你们不用信，你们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你们也听懂了？啊，其实我也听懂了。不是，咱不能就坡下呀。我就是考考你，你那点小小的倔强呢。哎，我问你，比方说这个啊，这三个字是吧，什么俩二两，你给我造个句儿听听。这张嘴就来呀。我们小哥俩在大年初二下午2点给各位发红包，好不好？你听听这掌声。这哎，能不能给我也发一点点啊？给你发什么？咱俩给人发。你呀，说的这个造句来说啊，一般般。
怎么？就老话怎么讲？叫差那么一奶奶。这一奶奶都是老话了。对了，哎，这个来说差哪儿了？差字儿太多了。我这字儿多。对，你来个字儿少的，我听听。听着啊，咱这个造句啊，嗯，哎呀，这东西二两俩。哎，还真是啊。嗨，这东西俩二两。哦，这倒装也行。你看这东西啊。你俩两二不像话，这就是那东西。我只告诉你，这都很简单。简单是简单，但是生活当中是必不可少的。什么叫必不可少？必须得有啊。谁说的？我说的。我生活当中只有必不可少是大米饭、嘎巴菜、煎饼果子。老豆腐。你把大米饭泡嘎巴菜里边，就煎饼果子吃。我就喜欢主食，你管着吗？不是，这我不管。主食天王。这是游轮做货主，你这是？对，我就是爱这个。我跟你说，咱别抬杠。怎么了？你要这么说，今儿在这儿，咱还真测试一回。测试什么呀？哎，限你在两分钟之内，只要不说出二两俩任意一个字儿，我就给你200块钱。这是你说的？对。我今儿一会儿让你倾家荡产。我还没说完呢。什么？如果你说出来了啊，你给我们每位200块钱。咱看谁倾家荡产啊！哎，等会儿我给你测一下，人不少。等会儿那个刚才对词儿没有这句，哪有词儿的？哎呦，真好！你那意思，如果我没说出来，你给我200块钱。嗯，我要说出来了，我拿你200块钱。那我直接给你400不就完了吗？啊，那我给大伙发红包。你给发什么红包啊？怎么了？两分钟之内你没说出来，我给你；说出来了，给我们。没关系，可以。开始了。开始，现在来。哎，我刚才说几分钟了？两分钟。输了。来吧，各位，这200太简单了啊！不算啊，来，导演统计一下多少人 ？Stop！ 门口那看门大爷得算上。停！还有快递小哥，你给我停！来 ，Look me， 哈，Look你，我还不搂搂你呢，我。不是 ，Listen to me， 好不好 ？Listen to me， 等会儿啊，没开始我没注意，知道吗？哦，没注意。对，那你要注着意呢。错不了。那正式开始了。Begin。Begin， 你还不如说 action 呢。Begin， 这就开始。这英语说的都这么二，你看看。来，正式开始了啊！嗯、啊不，罗儿啊，我觉得这两分钟时间太短了。怎么了？咱们10分钟吧。不行不行，没有那么长时间跟你耗，咱们就按你说的，刚才说那就刚才说那个，哎，3分钟以里。太恶心了，刚才那大嘴张的您没看见，我都看见嘎巴菜那香菜了，我跟你说。刚才我吃的是天津包子，天津包子，哎，好嘛，正根儿，你看见？行，那咱们说段相声吧。来，可以啊，相声好。今天这段相声的表演呢，是我们、啊、给您表演。咱们是几个人呢？咱们是一对儿。一对儿就是一双。一双就是我和你。我和你加一块儿就是人。多新鲜呢，我们俩可不是人吗？对，就是人啊。啊，好 好人。哎，好。哎、嗯、我还看啊，今天台底下确实观众不少啊，而且我目测了一下、啊、情侣居多、哎、对，你说这个情侣是几个人呢？情侣4个人。情侣，兄弟，情侣怎么4个人呢？人一块儿来，结伴而来，那不行吗？啊，情侣结伴而来。对呀、啊、4个人啊。那4个人情侣是几对呢？那不3对吗？你识数吗？4个人怎么3对啊？你看看那3女的追一个男的，都给他包围起来了。我天哪，还有这事儿呢？对，你说那男的长得太帅了，哇，就跟张鹤伦一样。怎么了？要点脸好不好、啊？脸算什么？好家伙的，行，哎，我记着好像你跟你媳妇儿结婚也好长时间了。哎，这个没错。是吧？我们就是上一个兔年结的婚。哦，上一个兔年。对。哦，那到这个兔年已经是多少年了？正好一个轮回。那一个轮回是多少年呢？是一达年啊。嘿，哦，12不说12，说一达。对，我们喝酒都那么说。哎，好，给我来一达年。哎，这个别人看见你跟你媳妇儿都说你们是夫妻。
那夫妻又叫情侣，情侣又叫一家子，一家子又叫连理枝，那又叫比翼鸟。哦，真是不容易啊。哎，咱师傅有几个孩子呀？仨啊。不到，不到。好好说，几个？一个，后来又生了一个，那就是意外。别胡说啊！意外你不知道，意外本来没想，嗨，怎么又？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点不要加戏了。啊，当心咱们的性命，我跟你说。好吧。哦，这段这就行。好好好好，他不爱听拉倒。行，郭麒麟呢是排在老大。对了，那郭汾阳他就是老小。老小也是老莫，老莫就叫老妖，老妖又是老疙瘩。哎呦，那又叫你爹。别鼓掌了，不是哪儿啊，就抄我这么一包袱、啊、不是人家他有英文吗？英文什么、啊、英文不都那个呆的呆的吗？咱师傅有病啊！给自己儿子起英文名人叫 Daddy， 不是我就天天别人叫他爸爸，有没有一个叫什么那人家英文名叫 Andy， 对 ，Andy Andy 的嘛 ，Andy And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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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ndy， 你说我该不该答应这个？别答应了，师傅也不会太高兴，别讨厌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叫 Andy Andy， 对不对？英文名嘛。啊，好好好好，哎，郭汾阳哪年出生的？8年前生的。不是，是8年前。对，就是8年前，就8年前的一个夜晚，阴云笼罩了半边天，在北京昌平的那个医院，就听师娘一声喊：“嘿，郭汾阳降生在人世间。”师父当时笑开了颜，大儿子足有8斤半。郭麒麟当时黑了脸，从此财产少一半，嘿，少一半。今儿这节目是咱俩的最后一个作品，别别，打到了，咔，咱俩就分开了。导演这段掐了，别播。你说他这都不能播，说我就问你，他是哪年出生的？8年前，我说一遍了。8年前是哪年？甲午马年。可以呀、啊，兄弟，甲午马年你都能算得出来。哎呦，德云社接班人，你不得做点功课啊？是是是，甲午马年，1954年呀、啊。对，郭汾阳出生跟他爷爷同岁。别胡说八道了，那有孙子跟爷爷同一年的吗？你还知道啊？啊，郭汾阳刚8岁、啊。是啊，那能是1900几几年出生的吗？那是，他是，你说的对呀、啊。我说什么了？我这是就是1900几几年生的。啊、行行行，咱们小人老脸，好好好，还挺成熟。这老脸老60年，对，老，好好好。哎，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伦儿比较爱喝酒啊，那是了。现在还喝吗？喝呀，喝。现在已经把5队4队都干倒了。7队是2年前的事儿，是吧？这个字我不能说。哎，喝白的吗？喝，白的喝几两啊？半斤起。哦，那酒量还不错哈。啤酒喝吗？喝啤酒，没事，整2瓶。一箱是24瓶？不是，一集装箱。兄弟，你直接说喝一车酒就完了。对，我愿意，喝不了我这个洗头。洗头干什么呀？这个能长头发。没听说过，不过这 有好处。我这么多年就是因为不喝啤酒才没头发的，你知道？好好好，不过确实啊，话说回来了，这个酒啊要适可而止。逢年过节咱们小酌一下。你快点到点了，知道吗？你看看看看，你这有表吗？你就让我看呐！哎，我表呢？我表呢？我戒指呢？哦，好老的包袱。小酌得10年前了。哎，我就这么跟你说，酒确实不能多喝。不是你喝酒喝多了一不舒服，你说你到时候脑溢血、脑中风、脑偏瘫，然后植物人你脑溢血、脑中风、脑偏，你脑没毛。啊，
干嘛呀？这是大过年的。是，我就不是给你打个比方吗？那不说的好的呢？哥俩不见外，对不对？就好比说，你说喝酒，喝完了以后，你出去风一吹着，你不舒服了，这时候你不能动了，对吧？我，然后我被暂停了。不是被暂停了，就是说你不能动换，移动不了。说话呀！我被暂停了。播放。哎，好了，不要加戏了，老师。哎、我觉得好欢乐。就是个戏精，就是。我就跟你说呀，就是说，嗯，我可随机播放了啊。行。我就跟你说呀，就是说你就不能动换了、啊，不能移动了，然后你这时候呢又求救，所以你就得打110。报警，这酒有问题，抓他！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你先考虑。酒有问题，兄弟，你考虑你的身体啊，兄弟。这怎么老有我的事儿呢？抓他！你抓我干嘛？你考虑考虑你的血糖好不好？怎么了？啊，你这时候你的求救急救，你不能移动了，你得打电话打110086，你给中国移动打那门的电话呀？我问他，我为什么不能移动？不是这个概念，你明白了吗？就是你要去医院需要急救，对，然后你打电话，你打1999，给他打电话，喂，医院吗？我为什么不能移动了？哦，那您试试联通啊。哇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哎？好的，谢谢你，祝你新年快乐，长得好漂亮哎，拜拜。兄弟，为这点钱都人格分裂了。你值当的嘛？啊，得了得了，我服了，我服了。你别服了，赶紧给钱，知道吗？到点了，快给钱，给钱，给给你多少钱、啊？给我多少钱？就是100+100，那等于几百呢？100，100是几百？就 100，100是几百？餐桌的100。那是几百呀、啊？餐桌的那几多少几？就给我买房的钱。买房，对，200块钱买房，我交首付，你管着吗？快点，赶紧给钱。好好好，行，给钱，快点。哟，我没带钱，没带钱，你这跟我巴巴的聊天呢。赶紧给钱。我是没带现金，没带现金，没带微信转账啊，手机丢了。哎呦喂，一个字，缺。也不知道都撅哪儿去了。哎呀，我你快点给钱。不是我呀，是我手机丢了，但是没关系呀。我让我的亲戚朋友、我的家人们给你去哪儿呢？亲戚还哪儿呢？这眼巴前都是哪个？都是我的家人和朋友。各位怎么样？加张鹤伦微信200块钱，多便宜的事儿啊！大过年的，有没有乐意的？你听听。但是呢，我不加陌生人微信。不是、啊、你这儿不加人微信，你就没有钱。什么叫没有钱啊？那手机可以面对面转账，不用加微信。面对面怎么转账？面对面，你扫我二维码。扫什么？扫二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、哎。又过年了，嗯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又是我们小哥俩啊，在天津陪您一块儿过年。是啊，在这儿呢也是孟鹤堂、周九良在这儿一块儿给您。拜年啦！各位过年好，过年好啊！过年好！哎呀，最近呢、啊，我就不知道您听没听见这种声音啊？什么留言？在我耳边有这种声音，说这过年越来越没有年味儿啊！有人那么说，哎，有人这么说，我说错，哟，不对，恰恰相反。怎么还护食啊？我们的国家越来越富强，经济发展越来越好了，老百姓越来越幸福了、我们现在的物质不知道比以前丰富多少倍，怎么能说没有年味儿呢、年味儿越来越重了。为什么你说没有年味儿？什么原因呢？那是因为你长大了。啊，这话怎么讲呢？您琢磨，长大了就有压力。我们小时候过年怎么过呀？对不对？咱就说30那几天，小孩不用写寒假作业，放假有新衣服穿，对对不对？有零花钱花，呵，压岁钱呢，兜里塞得满满的，厚厚一沓子，随便花呀，发财致富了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想吃什么吃什么，对，想玩什么玩什么，呵，想干什么干什么。最主要的是什么呀？家长为了讨吉利，30那天不打孩子，啊，说我们还怕谁？
这习俗啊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几天我们真正的实现了什么呀？嗯，光鲜亮丽，财富自由，纸醉金迷，我们无法无天的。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对不对？长大以后怎么办？嗯，反观长大以后，压力有了，对吧？过年反而比工作压力还大。哎，这为什么呀？你琢磨，首先一点，回家你就得先面临这个五八七八。你先等会儿，什么五八七八呀？五八七八呀！我知道早九晚五，怎么还过年还加班啊？五八七八什么呀？五八七八你不知道？我布置什么呀？这是五花八门的七的姑八的姨呀、啊！对，我跟你说，你得打解他们的那些问题呀、啊，还五花八门的，对不对？你还考虑什么东西？嗯，你得考虑买年货吧。啊，对对，买东西，买什么年货，买多少年货，你还得统计一下有多少个亲朋好友需要代理上门拜年，你还得想想人家有没有孩子，有多少个孩子，你要准备多少个红包，红包里放多少钱，放多了自己过不去，放少了面子过不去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你考虑那么多呀？最主要的是什么呀？哎，三十那天晚上，你说哪有时间打麻将？哪有时间看春节联欢晚会啊？这怎么没有时间、啊、拿出手机打开浩瀚的通讯录，逐一发信息通知大家过年啦！啊，用你通知啊？啊，你不得告诉人家吗？对不对？以前挺好，以前有个群发就解决了、啊啊、后来不知道哪个没良心的啊，不知道干什么地的啊，提出来这么一个想法，说什么呀，群发不好。怎么不好啊？群发没感情，我们不接受群发，只有一个字一个字打出来的祝福，那才叫真正的祝福。哦，他嫌这个群发情感廉价。打吧，挨个发，发完之后挨个发呀、啊、发完之后想看看春节联欢晚会、嗯、一抬眼李谷一都唱完了。对，好，过十二点了，对不对？家长还说你呢，好不容易过回年啊，就知道在炕上玩手机。哟、嗯，我那是玩手机吗？是啊，对不对？压力太大了，什么事都得想到了。长大以后啊，真是没有小孩那么轻松。小时候快乐，啊、小时候快乐，快乐的单一啊。哦，你拿我来说，我小时候我太爱过年了。是吗？我就爱过年。过年为什么？因为过年之后能放鞭炮。放炮啊！我就爱放炮，是我是我们家的炮手啊。哦，真的，我们家炮手，年年第一炮都得我打响。哎呦嚯嚯嚯嚯！炮手，我最爱放炮，但是我放炮有一个毛病，嗯，我放炮崩后脑勺。什么？放炮崩后脑勺啊？这是一个什么操作呀？就是放炮嘛，这怎么会崩着后脑勺啊？我们放的不是那个单独那个炮，我们是挂鞭，知道吧？挂鞭子小时候呢，这一挂踢了嗒啷就完事了，是觉得太可惜了，怎么办？就给拆开了，大伙儿都拆过是吧、嗯、拆开了，哎，这么大面儿，这么长，拿这个点吗、哦、一个一个放，一个一个放啊，哦，这样解气呀、啊、对不对？是，这手拿香头啊，这手拿鞭炮，嗯，啪啪啪，他老崩后脑勺，你知道吗？你是得绷着后脑勺，怎么了？你这点完之后直接放后脑勺啊？不是吗？不是，你没明白我怎么这？我这个动作呀分三步，你琢磨啊，哪三步啊？一点，点上；二准备，准备；三扔。可是我没扔啊，它就响了，啪啪！您直接在后脑勺点都好呢。没听说，啪啪啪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，在后脑，我试过，怎么呢？你要在后脑勺点呀、啊，你判断不了他着没着，他只能是，啪，哎，着了，对吧、啊？后来我长记性了，哎，我不玩这种东西了，我玩那种滑炮，玩过吗？就是那种擦炮，擦炮，它、哦、时间长啊，对不对？滑着点上，哎。在手里拿着，扔，不刺激，啊？找刺激呢？快快啊！快响了，啪！哎，还是这种效果。哎，您不是炮手，您是炮头啊！我就喜欢放炮。是啊。我跟你说，什么时候放炮最有意思？三十放炮最有意思。
为什么呀？因为三十啊，我可以随便放，因为啊，我拿我这零花钱，我买了好多好多炮竹。我说你看，我都买什么？什么小羊鞭啊，大挂鞭，什么二踢脚，哎呀，麻雷子啊，窜天猴，手榴弹，地雷，家伙那些武器我都有，还有地雷啊。真的有啊，就是那种小时候他们做的那种给小孩玩的，这儿扔出去嗖噗。哦，你爱听那响。对啊，爱听那响啊。哎呀，小时候就喜欢玩这个。太危险了。三十，我跟你说，到了三十，这二十九之后就三十了嘛。三十早晨鸡都没叫我就得先起。干嘛呀，从被窝里蹭我就爬出来，我先划一划炮，打响第一炮。哎呦，我说在屋里不能放啊。你得扔窗外的，多新鲜、啊！哎，滑炮，嚓，扔窗外去。哟，忘开窗户啊！打开窗户，那不蹦回来了吗？滑炮呢？是啊，在我爸爸被窝呢。哟，我说爸爸，啪，响了。我爸爸迎着这春节的第一炮就行了。嗯，行了。我爸爸，好家伙，拿着笤帚就要打我。这会儿我奶奶说话，混蛋。三十不许打孩子，哦，想起这句来了，不吉利。哦，对，我爸爸说，行，我不打孩子。哦、我爸爸一撩背，噗，一股子青烟呐！哎呦，我奶奶都惊了。是啊，儿子，昨晚吃什么了？这么大劲儿啊？啊，嗨，都蹦出火星子来了吧？擦炮呗，小子，小子，快！出去，这屋里味儿太大。我爸爸没打我，为什么三十不打孩子？哦，您记住了吗？是啊，三十不打孩子，小孩记住了啊。使劲玩，就出去放炮去，把我们那些武器我全摆好了，在外边放，放小羊鞭，不行，小羊鞭那个崩后脑勺，我放那个滑炮，滑着了。这个单独这么就这么放，它没意思。那放哪儿呢？放地上，拿个盆扣上，哎，盆扣上，啪，盆翻一个，哎，这有意思啊，这就挺好玩的，跟、哎、声音不一样啊，哎，再划一个，呲，扔水缸里，这是什么响？砰，呵，哗啦，哎，这哗啦是三十不打孩子，啊，三十不打孩子，是是，哎，你说这个挺有意思哈，挺有意思，哎，往烟筒里扔。是不是更有意思？三十不打孩子，扔的还真准，直接扔烟筒里了。哟，还真准！啪一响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有一个神奇的效果。烟筒里出了一圈儿，噗，出了一烟圈。嚯，我这好啊，我这手榴弹要扔进去。对，哎，不得跟那大炮筒子似的。差不多了。哎，我就来这手榴弹，走你。我真是我够准的、哎、直接就扔进去了，多淘啊他，但是没响。哎，怎么没响啊？我忘点火了。不，嗨，唯一手榴弹糟践了。那挺好，糟践那怎么放别的呗，避免危险发生。对对，我那还有什么？我还有地雷呢，大地雷。你知道那什么吗？这么粗这么大，那种我们叫麻雷子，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。哦，特响特响，麻雷子放地上，但是念短、是啊，我怕崩后脑勺怎么办呢？我就把这个捻儿啊弄得长一点，接长点，哎，弄长一点，安全呀、啊，安全。然后上边弄一个白色那个水桶，塑料的水桶给扣上，扣上之后，点着了，啪，墙角躲着，看这桶崩成什么样。哎呀，我爸爸开门出来，是，坐桶上换鞋。哎，啪、嗯。还别说，是这麻雷的劲儿是真大，呵，好把棉裤都崩开花了。哎呦我天，满院飞棉花呀。我爸爸拿笤帚满院追着我打呀。这会儿我奶奶出来了，住手，三十不打孩子。啊，我说你三十爱点炮子。儿子，妈问问你，昨天晚上你到底吃什么了？棉裤都崩开花了啊，多得劲呢你，误会一天了、啊、快来快来快来，进屋我先给你补上。进屋了，进屋，我爸爸坐炕上，这是运气。我奶奶呢在窗户根底下借着这光呢给我爸爸补着棉裤，
我妈呢就在厨房做饭，哎，生火煮饺子。哦，一生火坏了。怎么呢？手榴弹在烟筒里。哟，烫！把这茬忘了，烫都烫了。嚯！我爸爸直接掉炕洞子里头了。哟，我爸爸从炕洞里爬出来，还问我奶奶呢。嗯，妈妈是三婶让打孩子吗？哥，给我爸爸气的，我知道这回惹大祸了，可不敢这么放了。啊，那一天一直到晚上，我都没敢放炮。您就消停消停吧，不敢放了，怕挨打呀。嗯、是，虽然说三婶不打孩子，我怕我爸忍不住啊。是，我怕我奶奶管不住我爸呀。哥，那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一直到三婶晚上快12点了，大家伙都出放炮去。我一琢磨，我们家也得放炮啊！你已经放一天了。我爸爸大包小管拎着走放炮去，出去院里放不了，东西太多，得上哪儿呢？上街上放去。是啊，上街上放去。我跟着也出，我爸爸爸我也放去，不是逮着去，看，远远看着。我爸这放挺烫，我说他过瘾了，他不让我放，那我偷着放呗。你还偷着放？偷着放。呵，兜里边弄出一滑炮来。划着了，我说放哪儿不能让我爸爸发现呢？放哪儿啊？哎，井盖儿，井盖儿里下水道啊，这里边响了，我爸爸听不见呢。是啊，哎，扔里头了。呵，噗，有沼气呀、啊，朋友们。哦，整个村儿都炸了。我爸爸过来薅着我脖领子，啪。大嘴巴跟不要钱似的，实在忍不住，好油根汤，真拿我当花放，蹦就给我打上去了，都下来，啪，我又回去了，噗，滴，吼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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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二踢脚，我就没下来呀，是啊，躺地下5分钟，我哇我就哭出来了。你还能哭出来呢？能哭出来就不错呀。哎呀，这会儿我奶奶过来了，混小子，不说了吗？三婶不能打孩子，不能打呀。我爸爸从兜里把表掏出来了，妈妈快看看，初一了。哟，我奶奶这会儿打他。谢谢谢谢，是站在这个舞台上不是第一次了，这第三回了。哎，好几次来到这个天津卫视相声春晚，特别的高兴，特别的激动。是，其实呢，在这个舞台演出啊，不好演。怎么不好演呀？有难度。您说说。有难度，大家的心态不一样，我们的心态也有变化。哦，互相都有变化。那当然了，就比如说后边这些观众怎么样？等着笑我的包袱。哦，笑你的包袱。哎。哦，而师兄弟们怎么样？等着笑话我的包袱，这憋着瞧你笑话呢。那心态不一样，电视机前的朋友们等着师兄弟们怎么笑话我的包袱。好家伙，好难啊！是难。我这些年，我的心态也有了一些变化。哦，不光心态吧？看这意思。有变化，有变化。嗯，哎，有什么变化？比如说。第一年我来这个舞台演出的时候，觉得没事儿，没关系。怎么呢？咱们俩最红啊！哦，咱俩最火呀！是是是，咱俩说什么，大家都应该能够乐，观众爱听，不怕有自信。是是是。第二年坏了，怎么就坏了？我们单位火了一大片。哦，火了不少人。啊！哟呵，我天都塌了，各位。哇，您这天这么快就塌了？他们不能红啊，他们不能火呀。人家凭什么不能红啊？我刷这个短视频的时候，我看自己的播放量啊，我一搜岳云鹏播放量差不多5000万，可以了。你还可以吧？啊，张某雷，干嘛还张某雷呀？你直接说出来不好吗？我不说。哎，这好，我不想让他再红。张某雷，记字儿啊，点击量1亿，人家多火呀！我天塌了，各位。啊，您这天太低了也！我赶紧进粉丝群，让我的粉丝帮我刷短视频。您等会儿，播放量。您等会儿，咱们公司规定啊，演员不能进粉丝群。怎么了？你在乎那个？我在乎。你在乎那个？怎么？小号啊！哦，还有小号呢？你没有啊？我没有，我没有。小号。让我媳妇儿把我拉进群。怎么还有你媳妇儿呢？我媳妇儿群主啊。
改家庭群了，你看了吗？把我拉进群，在群里还发语音呢。那当然了，那当然了，生怕人家不知道是他。这文字被截图，到时候一爆，咱多丢人。是是是，那这小号有什么用啊？你发语音，你给我滚啊！一没词儿就这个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帮我刷刷短视频的播放量好吗？哎呀，爱你们哟。嚯，哎，好了，蹭蹭的往上涨。好，非法竞争这叫。来来来来，说您，粉丝的力量是强大的。是是是是是，接着搜。啊，接着搜。我再搜，嘿，某麒麟。这你，郭某林，郭麒某，你就是少东这就完了。哎，某麒麟，播放量2亿。人家火呀，他那年参加综艺多呀，电视剧也好。不行，我受不了，这都受不了。各位，我的天啊，你的天也塌了。您光天塌呀，那地不漏啊。啊，你管人地漏干什么？废话，你这怎么光天塌？不像，你不要提漏这个词儿，好吗？好好好，不要提，不要提，疼着了现在。是是是，你也记这个啊。你记记口不好吗？光记字儿干嘛？到哪儿了？母麒麟，母麒麟，对对，那我得进群啊！啊，是啊，又进群？那当然，那当然，那当然。哦、朋友们，帮我刷刷短视频播放量好吗？爱你们哟。是，没发现没发出去？怎么呢？把我屏蔽了。不，你媳妇退群了，可能是。可能是，可能是。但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哎，那年，我潜心研究相声。啊，努力了，努力了。嗯。大家都火，咱也得努力啊！是是是，那年天津相声春晚，马克奇上热搜了，记得吗？你努力了，马克奇上热搜了，这叫人话吗？这个 那你努力是马克奇努力了，啊，共同努力，就是您那，就是您努完了以后，您的作品把马克奇带火了，知道吗？好家伙，行行行，这说不清楚话，这玩意儿。转过年来又发现，嘿，怎么呢？又火了一大片。是的，这不都火，这多底都火了，就连烧饼都火了。这就连，就连烧饼都火了。您这话说有问题，怎么了？什么叫就连呀？人烧饼凭什么不能火呀？烧饼在我眼里就是个弱智啊，他怎么能红呢？不是您这话有点损了，这怎么能红呢？你真行，你不说他什么心态？某贺堂，某什么贤，都是某啊，都火了，憋着某人家呢。微博转评赞比我多呀。那人家火，人长得好看的还，转评赞比我多，我受得了吗？我的天，又塌了，哦，现在没力气了我。你甭说他，就连我徒弟，你徒弟谁呀？刘晓婷。哎，这怎么没某字啊？你甭管，那是我徒弟。哎，这还真疼自己徒弟。刘晓婷，嗯，微博转评赞比我多，人家火，我受不了啊。哦，徒弟火都不行，我不行，不行，我天塌了，我天塌了，把我另外一个徒弟某局叫过来。你上小局不说了，他还差点，也分啊，局仔，你看这个数据，你师哥转评赞比我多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不想活了，宝贝儿，我不想活了。嚯，交代遗嘱了，师傅，小了，不跟你一模一样，这说话的劲头啊，小了，小了，说你什么小了？伤口小的是怎么着？长上了？怎么什么就师傅就小了？心眼小了。本身你心眼都不大，听这话。心眼小了，我师哥红对你有好处。这有什么好处？你想啊，他赚了钱，将来能孝敬您，对不对？哦。再说了，我师爷那么多徒弟，好几个红的，我师爷沮丧过吗？我师爷难受过吗？没有。我师爷还想办法让其他徒弟都红啊。对呀。这是一个师傅应该干的事儿啊。是。您得想办法让其他徒弟眼红啊！哎呀，你看人小菊说这话，你给我死去！哎，我火一个徒弟我都受不了，我火俩我不得死去吗？啊？什么心态呀？啊？不行不行，这些年我的心态逐渐的有了些变化。是，越变越坏。不行啊，我得找找原因呢，自己。你好好找找原因吧。为什么越来越不红了呢？对呀，就你这心态红不了。我的曲线啊，各位。什么？我的曲线，您怎么还有曲线呢？啊，不是那种曲线，就是我红的那个曲线。您什么？你红曲线什么样？我瞧瞧。比如说，从2010年开始啊，我是这样。哦，这平稳。一二。哎呦嚯！13。哎呦嚯！爬坡。14。哎呦嚯！
一五，呦，一六，呦嚯，怎么上去了啊？一七，哎呦，一八，嚯，一九，哎呀呀呀，二零，嚯，二一，哎呀，二二，这就埋了啊！完了，哦，我曲线是这样的，人家就顶峰一下就完了，能不难过吗？人家找找原因吧。赖谁呀？光分析这个没有用。赖你。怎么？哎，你先等会儿。赖你。我有我什么事儿啊？跟你有特别大的关系。措辞一下还得，也怕我当时翻脸是吧？你捧哏不行。不是，不，您别这么说，这不怎么？你自己认为你自己在德云社捧哏位置排第几？你说你非得问这问题？你快点，都在这坐着。好久没人笑了，你快点。没人笑跟我什么关系？那全排第16吧，吉利，行吧。你看，还挺谦虚。要六嘛，说顺嘛。排第16。嗯。心态有问题。我16都心态有问题。哎，你捧哏差很多，叫我这些师兄弟当中，你差很多。我怎么了？人家那个捧哏的多棒，人家高九成，高九成能说会唱，人嗓子好，怎么了？朱鹤松，嗯，捧哏巨匠。周九良捧得恰当，哎呦呦，郎和岩怎么样？那就算了，那个算了，像话。郎和岩跟张鹤伦，嗯，配合的棒棒，还棒棒，还哦。孙悦怎么了？只会养大象。你怎么？你说多少年这事儿？捧哏很差呀，而且很多作品他都不演呐，各位。我怎么不演啊？他都不演。我怎么不演啊？反气口你演过吗？我演过群的呀，没跟你演。为什么跟我不演？你不像啊，对不对？什么叫我不像啊？你迟钝也不好啊，你，对不对？我特别特别喜欢朱鹤松。你嫁给他。洪阳洞，你不会啊？你问我干嘛？你根本就不会。我说演洪阳洞啊，我不会，就是你。你看这不红的原因吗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到他这儿没关系了，你看了吗？没关系。这个人台上台下不一样，不是什么叫不一样啊？台上刚才说自己捧哏第16，啊，对吧？对啊。台下怎么跟我说的？我你别胡说啊！我台下说什么了？你别那人民内部矛盾啊！台下跟我说，他跟于谦并列第一，第二是石富宽，这是他的话。谦哥怎么这个样子？这会儿赖人家了。这是他怎么能台上台下不一样？台上是个捧哏的，台下。吃瓜群众，我怎么叫吃瓜群众？吃瓜群众，刚才我演了一个包袱啊！嗯，我演了一个包袱。你那哪有包袱？你告诉我，还舔着脸，我演了一个包袱，哪有包袱？我演了，他们都笑了。谁笑了？哪包袱？我听听。高九成能说会唱，朱鹤松捧哏巨匠，嗯，周九良捧得恰当，是郎和岩就算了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是包袱。对，当然是包袱了。哦，三番四抖啊。哎呦呦呦，很符合逻辑啊！哎呦呵，绝大部分人都笑了，但是这个人跟我说什么？说什么？小月，咱们不应该这么演。你这不应可乐？你应该这么演。我怎么演？高九成，你看能说会唱。朱鹤松捧哏巨匠，周九良捧得恰当。多好！何九华追求漂亮，你应该这么说。我说跟人家追求漂亮有什么关系？他跟我说，你没有吃瓜。不是，人家就这点事儿，我就替人宣传宣传。他这个包袱能响。你使没使想啊？对不对？ 我真的以为我写的时候特别开心，我以为能想。您说这能红吗？您让各位琢磨琢磨。但是，您在台上捧哏的时候说的挺好的。有一次我们在深圳演出的时候，啊，怎么了？我找他，我们在酒店，我说孙老师，以后捧哏能不能模仿朱鹤松？我学他干嘛呢？我们俩彻夜长谈。对呀、啊，你猜他怎么着？怎么着？他在深圳的酒店里大嘴巴的撤了我一夜。废话，我也一宿没睡啊。哎，就跟我睡了似的，怎么了？你说这干嘛你？你模仿人家不行吗？我凭什么学他呀我？还有一次在郑州，我找他去了，在酒店，我说孙老师，以后捧哏能不能学一下云杰师哥的发型？我干嘛学？他呢？在郑州的酒店里用河南话骂了我一宿。我这叫入乡随俗，知道吗？废话。我有那发量吗？我有一次在重庆，我让他模仿杨九郎的憨憨，还憨憨。哎，杨九郎的憨憨，
他在重庆灌了我二斤辣椒，我差一点得痔疮啊，各位。你就跟现在没得似的，真行了你，太讨厌，都赖你，我就是我不学别人，我不红都赖你，你甭赖我，岳云鹏，嘿，嘿，瞧着我，嘿，瞧着我，我不敢扒拉你，我都，我跟你说，你甭赖我，这么着，咱俩今儿都说这程度了，今儿咱俩就撕破脸说，知道吗？我是有我的不对，对不对？我有我主观意识的问题，但是问题说话说回来了，你之前因为什么火的，你不记得吗？我因为什么火的？你因为什么火？你不记得吗？因为我自己有能力啊。你别跟你没有关系啊。你有什么能力啊？你是因为什么表演方式火的？你不记得吗？我全国人都知道，淳朴。什么淳朴？要不要脸呀、啊？你就是个便宜。真行，还淳朴，不要脸，知道吗？你这是靠不要脸火的，你不火的原因现在是站台上要脸了。你瞧这个，站台上我现在是角儿了，我是腕儿了，哎呀，我得收一收，要脸了，不火了，知道吗？你得不要脸。刚才他说完，刚才他那一段，大家伙鼓掌了，你们也认为我应该不要脸是吗？你应该越便宜越好，便宜，要多便宜多便宜。我应该找回2016年那会儿的状态是吗？2016年的物价。这你现在别要脸，你要脸观众就不乐，你努力。跟那个有关系吗？有关系，你就把那劲儿都拿出来站台上，你当你就火了。我还得重新做心理建设。不用，打开心扉。不用建设，在心里一直藏着呢。是吗？对，建好了，把我原来那个状态，台上骚骚的贱贱的感觉拿出来是吗？骚骚就算了，贱贱。渐行渐远，把我渐渐那个感觉重新拿出来吗？对，大家就能乐了吗？能乐，我就能火了吗？能火，你比他们都强，知道吗？那再试试吧。您来呀，试试吧。这汤就火了，好家伙了，好占你都口脸，是不是？对，您来。我好难受，我接下来要演的这一段。你没事，坚持住，为了火，咱不能撒汤漏水。我不行，我接受不了。您来，您来。见啊，见。我见见，我要重新见。对对，见，鞠躬。开始了啊，好。谢谢，又来到天津春晚的。哎呀，你看好多人，我的天、啊！哎呦呦，好呀！哎呀，你看，哎，火不火？来来来，继续。他们都给我鼓掌，我的天哪！是，这么神奇吗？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。真好，真清自己，包真响啊！这是包吗？我的妈呀！大家喜欢看这个？继续，好，之前那个状态。我叫岳云鹏，哎，岳云鹏都不行了。这是我的搭档，是，他叫孙越。嘿，哇，真的能红，红。好。我再模仿一下，我原来我最红的时候，我转圈那个状态，好吧？你来一套，你来一套，哎呦，好，哎呀，你让各位瞧瞧多好这个，哎，这样我就能红了，你就能糊了。